本地人强烈推荐的中国重庆美食，吃过3个以上都不算白来重庆。首先不得不提的便是重庆小面，细腻爽滑的面条配上红油，是重庆本地人早餐的首选。除了小面，还有豌杂面，煮到软烂的豌豆，加上一大勺杂酱，一口下去让人回味无穷。重庆火锅更是这座城市的代表美食之一，浓重的麻辣味道，配上各种新鲜的食材，爽滑的腰花，脆脆的毛肚，再配上一碗手搓的冰粉，让人欲罢不能。无论是冬天的暖意，还是夏天的火辣，重庆火锅都能带给你满满的幸福感。想要尝试不一样的口味，那就不能错过酸辣粉和串串香了。酸辣粉的酸爽辣味，串串香的丰富选择，让人大饱口福，享受美食带来的快乐。清凉爽口的冰涛盐是夏日里的最佳选择，还有特色川菜毛血旺、酸菜鱼、水煮肉片、爆炒腰花，每一道菜肴都有着独特的川渝风味。最后提醒大家的是，重庆的很多美食都藏在小巷子、居民楼里面。对于很多不太习惯辣味或是肠胃比较敏感的朋友，建议在享用辣味美食之前，适当的调整口味，或是选择清淡的美食。重庆的美食不仅是一种味蕾的享受，更是一种文化的体验。让我们跟随着香味，品味重庆这座城市的独特魅力，享受美食带来的愉悦时光。我是西西，中国旅行，记得关注我。